1、2、3、4，你的灵太多，袂输一领冬天笑，甲袂烧，刺插着我的心座。我知你的好，偷偷向天问结果，缘分啊，最后换来一滴错。不敢讲出我心内装苦笑，明知相思袂好，明知缘分比纸布，偏偏选择心痛一碗苦汤药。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介绍、推荐、教学的这个歌曲呢，是杨哲和廖婉君小姐合唱的《缘分比纸布》。刚刚有把主歌跟副歌唱了一小段大家也听到了。这首歌呢是2位合唱，很好听哦。今天我就带着大家一起来学习这首歌。这首歌呢，作词作曲是石国人老师。这是一首 D minor，D minor 就是最后这个我们看到这首歌的最后一个音是拉所以它是一个 minor 的歌曲。minor 是什么？就是小调啦，低小调的歌曲。那就是说呢，我们看到来看，给大家看一下钢琴大谱表这个我们看到拉的这个音这个低我们看到低的这个音钢琴低的这个音，原本是唱 re 固定唱名法就是这个音呢 C 就是唱哆。D 就唱 re 哆来咪发嗦拉西哆。那手调唱名法，有同学问我老师手调是哪一个手？就是首领的手啦。这个手调唱名法的就是你这个是什么调那个调就是唱的就这个是 D minor 嘛。那 D 的这个音呢，我们就唱拉那如果 E 等于 D 呢，那这个音就要唱哆。那这个因为是小调D minor，所以这个 D 的这个音呢原本唱 re 的这个音呢，我们要唱拉。那 C 在哪里？ C 在隔壁，哆在哪里？都在这里都在这里。所以这是一首 D minor 的歌曲。来，我们来看歌谱。这首歌缘分比纸布刚刚介绍过，这是石国人老师做的词曲，原唱呢是杨哲和廖婉君。廖婉君，对，想起来了就是那个穿红色衣服唱《望夫石》的那一位了长得漂漂亮亮的，很可爱的廖婉君。这是一首 D minor 的歌曲，刚刚介绍过大谱表，4拍子，就是1个小节有4拍，速度要唱多紧这个1分钟呢有72拍我们来看这个歌谱，啦啦啦啦哆啦嗦啦，啦啦啦哆啦嗦啦，你的灵太多，你的灵太多，啦哆瑞瑞咪瑞哆哆啦，袂输一领冬天笑，啦哆瑞瑞咪瑞哆哆啦瑞瑞咪，我把它框起来，为什么？这是一个2头短瑞跟咪都短，中间这个瑞长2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瑞瑞咪瑞瑞瑞要靠近要靠近，然后呢停顿一下，因为瑞半拍嘛然后再有一个1/4拍的咪，啦哆瑞瑞咪瑞哆哆啦，这个秋呢前短后长，这也是一个切分音这个前短后长，哆啦啦哆瑞瑞咪瑞哆哆啦，袂输一领冬天笑。我们从头，你的灵太多，袂输一领冬天笑，瑞哆瑞。瑞哆啦哆瑞咪咪嗦瑞咪2、3，甲袂烧，刺插
着我的心座。瑞哆瑞瑞哆啦哆瑞咪咪嗦瑞咪二三四，甲袂烧刺插着我的心座二三四。刚刚前面的这一段呢是廖婉君唱的，来，女生唱完，男生唱，换杨哲来，咪嗦啦啦嗦嗦咪。咪嗦啦啦嗦嗦咪，我在你咪嗦啦啦咪嗦啦嗦啦嗦嗦咪。为什么我加了一个嗦？这个杨哲先生有转音。我在你的好，我在你的好，瑞哆瑞瑞咪瑞哆哆啦，瑞哆瑞瑞咪瑞哆哆啦。头头向天问价，问价价，它的转音在后面。头头头向天问价个，问价个价啊，它的转音在后面。头呢，头的转音在前面。头头向天问价个，我在你的好。头头向天问价个，咪嗦啦啦嗦嗦啦嗦嗦啦嗦咪二三，咪嗦啦啦嗦嗦啦嗦嗦啦嗦咪，缘分啊，最后换来一滴错，缘分啊。最后换来一滴错。我们从上一句呢，刚刚这两行呢，是杨哲唱的，我们把杨哲的这一句连起来，来，咪嗦啦啦嗦，咪嗦啦啦嗦嗦咪，我在你的好。头头向天问价个，缘分啊，最后换来一滴错。好，接下来这句呢，两个人合唱，啦哆咪瑞咪咪瑞哆瑞哆啦二三，啦哆咪瑞咪咪瑞哆瑞哆啦二三。不敢讲出我心内真苦笑，不敢讲出我心内真苦笑，不敢讲出我心内真苦笑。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我们来把女生先唱，男生唱，然后合唱，这三句呢，句子呢，把主歌来把它连起来。一、二、三、四，你的灵太多，袂输一领当天笑，甲袂烧，刺插着我的心座。我在你的好。头头向天问价个，缘分啊，最后换来一滴错。不敢讲出我心内真苦笑。好，接下来呢？接下来就副歌了。哆瑞咪咪嗦咪瑞嗦咪，明知想死伊袂好。哆瑞咪咪嗦咪瑞嗦咪，明知想死伊袂好。继续。咪嗦嗦嗦啦啦嗦啦嗦咪，咪嗦嗦嗦啦啦嗦啦嗦咪。看一下歌词是什么？明知缘分比纸薄，明知缘分比纸薄，明知缘分比纸薄。啦嗦咪啦嗦咪啵，从前面这一句，明知想死袂好，明知缘分比纸薄，明嗦啦啦啦啦，都是啦嗦啦嗦咪，咪嗦啦啦
啦啦哆西啦嗦啦嗦咪，偏偏选择心疼一碗苦汤药，偏偏选择心疼一碗苦汤药。前面这一段是杨泽演唱，再接下来呢就换廖婉君女声喽。啦哆瑞瑞瑞瑞咪瑞，哆瑞嗦咪咪瑞瑞咪，瑞咪呢，哆前面瑞只有半拍，咪一拍半来。啦哆瑞瑞瑞瑞咪瑞，哆瑞嗦咪咪瑞瑞咪。不愿身边无你相，两人陪你心难渡。不愿身边无你相，身边心是有附点的。不愿身边无你相，两人有转音，两人再一次，两人陪你心难渡。嗦嗦嗦啦嗦咪嗦啦哆瑞哆哆啦，嗦嗦嗦啦嗦咪嗦啦哆瑞哆哆啦。愿意为你拍开心中锁，愿意为你拍开心中锁。我们唱到副歌的这个九瓦的一心五哇阿口然后这个口有3拍之后呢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去我们音乐的进行呢往底下走，间奏5小节，然后看到一个反复记号，那就是要再从头反复从头唱。那我们一直唱呢，又唱到这边九瓦的一心五哇啊，不对。这边呢，这个挖口这里，这个高帽子1、3只有第一遍跟第3遍，那第2遍要唱哪里？请唱下面的这个九瓦的一心五哇啊口2，口只有2拍，刚刚是3拍，现在只剩下2拍，然后要唱明在哆瑞，明在之后呢，看到一个谁纽的符号。我们都知道嘛，谁纽这有一个谁纽这个符号有一个特性，就是我们看到谁纽就要回头向后转去找另外一个谁纽在哪里，在副歌这里。所以我们知道了明在唱到明在这里看到谁纽，我们要接副歌，想是袂好然后又一直唱呢，唱到救我的一生有我苦2、3。停到这里呢 ，FINE 这首歌就唱完了那我们刚才呢，已经逐句一句一句的教大家唱这首歌唱了第1遍。那现在呢，我们唱到这边呢，5挖口，间奏5小节之后，就回头反复唱第2遍，对不对第2遍唱这个唱到九瓦的一心5挖口，然后明在就要接副歌。好，我们刚刚第1遍逐字的教唱已经教完了，那我们现在呢就来唱第2遍，要接第3遍在后面的半遍了接第2遍接后面的半遍，来，1、2、3、4，你的人太多，袂输一领当天笑，甲袂烧，刺插着我的心做3、4。我们打断一下，给大家介绍这里气插就是我用这个有这个戳着，我用戳的用插给了插个就是就像针一样戳着我的心气插气呢就是很刺就是气就是不平滑嘛，很刺。那插呢，插有戳进去的那种感觉，所以当然就是让你的心很不舒服啦，对不对？你的人太多，袂输一领当天笑，甲袂烧，刺插着我的心做2、3、4。我知你的好，偷偷向天问结果，缘分最后换来一滴错。
毋敢讲出我心内装苦笑。明知相思袂好，明知缘分比纸薄，偏偏选择心疼一碗苦汤药。苦汤药这个药呢有转音，要记得带进来，而且药呢除了这个半拍之外，后面还有2拍哦。来，偏偏选择心疼一碗苦汤药。不愿心变无离惜，两人陪你心难渡，愿意为你拍开心中锁。男人啊，用泪补一话苦笑，你的心毋通予我入袂着。求我的一生有我苦，明知马上要接副歌来。相思袂好，明知缘分比纸薄，偏偏选择心疼一碗苦汤药。不愿心比无离惜，两人陪你心难渡。愿意为你拍开心中锁。男人啊，用泪补一话苦笑，你的心毋通予我入袂着。求我的一生有我苦。停。这个呢，有同学问我，老师，这个求我的一生上面画这个箭头是什么意思？要靠右走嘛？不是啦，同学别右，这个是要这个字呢要加一点力度的意思啦。求我的一生有我苦，加一点力度了哈。求我的一生，不要软趴趴的啦。求我的一生有我苦。唱到这边呢，这首歌2遍半就唱完了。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杨哲和廖婉君演唱的《缘分比纸薄》。欢迎大家呢到 YouTube 频道来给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这个看我们的教学影片，一起来学新歌，一起来开心欢唱。也欢迎呢还没有订阅的朋友，别忘了要点订阅，要打开这个小铃铛哦。岳云老师呢有新歌这个上架的时候呢，就会叮咚叮咚的通知你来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次再见，拜拜。